小心小心，大家要小心月形链球菌。因为寻日卫生防护中心发呼吁要预防呢只菌，点解呢？事关喺今年八月到九月十一日呢个半月，感染个案有上升趋势，27个个案之中有3人情况严重，2人死亡。卫生署发现90%个案曾经接触过山淡水鱼，调查亦发现上水石湖墟街市有淡水鱼档嘅环境样本同鱼嘅样本同部分个案吻合，啲街坊又担唔担心呢？可能有少少抗拒咯，我唔知点样防疫。不过就如果系即系有嗰啲菌嘅话咧，咁买餸啊嗰啲嘢要小心少少咯。要非常之小心啊！要会点样小心法啊？会做咁你如果真系发现有咩个手有咩损伤，你即刻要打去医院，个个都会担心噶啦。我觉得政府部门呢样嘢真系要加大力去监督监管咯。食环署已经安排石湖墟街市内所有鱼档彻底清洁同消毒。其实食淡水鱼冇问题，不过就要小心处理啦。如果系接触到呢啲咁嘅活鱼，而又俾佢刺伤咗，或者呢啲嘅细菌系进入到我哋嘅伤口附近咧，咁系的而且确可以容易受到感染嘅。严重嘅，我哋可以出现一啲即系败血症嘅情况啦。或者是一些化脓性关节炎的情况，脑膜炎的情况，在鱼市场工作的人士，我想他第一就一定要好好保护自己，尤其是就是他双手，需要呢就是戴上一些比较有质素的胶手套啦，樣避免被那些鱼鳍刺到。运送海鲜的人士呢，我觉得都是需要多加留意的。